看看新闻网。今年3月，第3季中国达人秀《王牌梦想观察员》黄舒骏在美国喜得贵子。和所有新晋爸爸一样，黄舒骏在儿子出生后的这两个多月里，将龙宝宝视为掌上明珠，事无巨细都亲力亲为。因为他从小朋友生出来到现在，几乎都是大部分的照顾，只要黄老师在的话，他都是亲力亲为的。他喂奶啊、换尿布啊，都是他自己做的。对，他觉得好像很自然的，就是小朋友一来他就觉得很适应这件事情。对啊，我觉得他很挺甘之如饴的，就是说在这个方面。据黄舒骏的经纪人透露，由于孩子出生在国外，还没来得及征求长辈意见，因此小宝贝的名字目前尚未确定。而黄舒骏除了沉浸在得子的喜悦中，也没有放慢工作的脚步。近期他就正在为中国达人秀之达人微电影而忙碌，准备筹拍一部由他亲自导演的微电影。我抽起来了，有一个达人微电影的部分。嗯，对对对，有邀请黄老师来指导了其中的一部微电影。从剧本到指导都是黄老师自己亲自去做的。演员挑选这个部分目前还没有确定是由谁来担当演出。